大家好，他呢是新来那么个学员儿，这个学员儿啊，来了有一个来月了吧，自己本身就会做好些活儿，上我这儿来再学学做点高档的东西。这个孩子姓高，这悟性极好极好的，他做了一个这六角的盒儿，看到吗？这个盒儿说真的，现在你拿机器啊，他做他也吃力。问题是嘛呢？你说拿机器这个斜的都没法抄。这孩子拿手，现在做了这一对盒，做了有个5、6天了吧。这盒这手工做的盒，绝对好，因为他来了之后呢，我有一个这个盒，他拿我的盒做的，相当好。你给大伙说说，你看看哪个大伙该注意的，尤其教给新手，这个6方的盒跟4方的不一样，它有度数的，啊，你说说吧，这孩子干活绝对是没挑。呃，这是一个公笋，这是一个母笋，然后这两个对起来的角度应该是那个120度，然后这边是60，这边是60。画线的时候用这个活吃吧，活尺，啊，然后找到一个60度，然后这样画线，都是60度。然后大家注意分这个公母笋位置的时候，把这个槽的这个地方留出来，因为如果这个笋如果安排的比较靠下的话，这个槽就把这个笋给打到了，然后它就是通了，就不好了。大家踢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尽量就是两边踢，然后中间稍微有点虚，这样装上之后比较舒服。你这样组装起来，好几个榫头组装起来以后也不会，就是说松或者是怎么着，影响它的这个结构的这个质量。大家切这个切这几瓣的时候，尽量用一块料，那么长的一块料，然后标上记号之后围成一圈，到时候组装装起来之后，它还是一个就是看上去还是一个完整的料。对，还是纹儿都顺着的，是吧？对，对，咱那个纹儿它主要是不太显眼儿，实质上显眼儿的话，它这一颗都能转了圈儿。对，再说一下这个拉这个公母笋的时候，你比如说这一个公笋，它拉的时候就是把这个锯路甩在这一个线的，你比如说拿这个为例，把锯路甩在这一个，这儿是线，把这个锯路甩在这一个线的外边儿，外边，这个公笋这边也是一样，吃一半线，然后留一半线。到了这个母笋的时候，这是一个母笋，锯的时候就是把锯路甩在这个里边，也是吃一半留一半，这样做好之后组装起来，它是一个就是没有缝。你这个活儿，好像他呀，这孩子活儿干得好，不怎么会说。这个盖儿和底儿这是一块木头拉开的吧？对，对，它是做了一个厚的，完了之后拉开的，因为它这样儿，它这个线它对着，它说不出来，因为它这个活儿拿那个啊，对，这个活儿它刚下完胶，这个活儿你看了吗？它2跟2、3跟3都对着，这是一个纹理。所以说他这活做的他比较舒坦，一边大的东西，这个是哪个对哪个？你看，这是2。嗯，是吧？这不就对着吗？所以说呢，他这样做完之后，盖儿啊，他做的时候他特别舒服。你要说手工做呀，有可能来回转圈儿，他这活儿就是不能转圈儿，也未必差多少，最少也得转2面、3面进去。你要说6面都转进去，好像难度相当大，因为手工这东西它不是嘛。说真的，我来了这些学员，我看过的这些学员能做这样的活的，我说真的还真是不多。好，你看看把脚下上，叫大伙看看这榫头的松紧度，对吧？啊那我先试装一个，大家看看松大家紧度。看看啊。
儿这松紧度，大伙儿看看就知道了哈。对吧？好，三焦下浇吧。嗯，哪个孙头都是这样，这孩子干活细，因为哪个对哪个呢都不能摆错位置，你摆错了位置啊，他歇时候他都费劲。因为什么呢？你这活儿，对。都撞它吧。说真的，好像拿手工做成这样，还真是，他老费劲了。因为手工做这个东西啊，它不跟那嘛一样。看呐，别摆错了。嗯。这孩子，我老说就是天生是个木工的料，干木工活啊，就是一个缺陷呢，不怎么耐说，一天光干活不说话。你看你那我从哪拿的啊？看这个对吗？我这个好像是这边吧。不光刚试的那个水儿，哪个水儿啊，应该，它都是一样。接活板板的没问题，对。好，你上那归吧，看看你先看一圈，我帮他一抹胶，他就怕出问题。你要自己干呢，人家一点不会有问题，因为我一抹胶提得出那位置搁那面了，他就不太舒服了。我那么会过日子啊？呵，这丫头呀，拍视频来块新布还不行，还来块旧的，你是那么会过日子的？恁说，这个活啊，新板啊是不下胶的。为嘛呢？你新板一下胶啊，有时候这个腕腕它特别容易开。手工做的家，你要是机器做，你不用吊，怎么都行。这个就不行，你差了，掉头它就装不严实。
叉子了，来块新的。不，这我们这大管家过日子，他对，都叉子了。对，回来之后立起来得敲一敲，啊，哪块得敲一敲。你走了一个，带把。好，它这个底呀也好，它这个底是太厚了，知道吗？这个底。这就行，底儿定了。你现在你劲儿太小那车，你这看了，你不老使，你不使用劲儿啊！你看这肯定是缺的，看见了吗？这么带一刹子。好，没问题。就是里头有点儿，不是，你下胶了就得带点劲儿。啊，这个盒呢，咱的那角度尺，那些高，哪个是尺？拿咱那尺，咱去量去，拿那尺去。这个活我跟你说，就现在这个活，就是那么轱辘。他也不会开，看吧？这个你现在问题是嘛呢？他这个活呀，他牵扯嘛呢？高来，先打2刀，对，好，你弄住，弄住，弄住，对，要不他这敲啊，他那就起来了，所以说，再来一个，按住，对。好，接带一敲就舒服了。这个东西你要上卡子，这么也把那么给挤出去。所以说，好，行，高来敲着敲着，敲着敲着就搅和了。看看这角度，见你对那角度吗？看啊，大伙看这角度啊。因为这个活我验过，应该8、9不离10，看这尺，是吧？基本就差不多，一个角对了，基本哪个角你看。也差不很多，多少微微有点差是正常，我们再敲着敲着。对，看看，再把那，哎，对，好，好，再转转，对。好，再收。这个盒切的活那会就看见了，这个活应该就没有多大问题。这活等做出来、磨出来就漂亮了。好，咱俩这个就这样。等回来打磨完了之后呢，完事之后把指头都拆出来，咱回来之后呢，再让他拍一集，看看这东西好坏呀，怎么来怎么去的就行了，好吗？跟大伙打个招呼。好，就这样。